必成就，叫父因儿子得荣耀。你们若奉我的名求什么，我必成就。约翰福音14章的13、14节，这里讲到耶稣的应许，耶稣要离世之前告诉他们，你们可以奉我的名，无论求什么，我都必成就。你们若奉我的名求什么，我必成就。这是神，这是耶稣基督给门徒的应许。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如果你还没有这样的经历，我希望你能够先认识耶稣的名。我们要奉耶稣的名为别人祷告的时候，你是不是真知道耶稣的名带出的能力？耶稣的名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他宣告他的神的慈爱，宣告耶稣的爱，宣告耶稣的信实，宣告耶稣的全能和他的作为。所以，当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为别人祝福祷告的时候，我们要相信神听我们的祷告，相信神的爱，相信神的信实，相信神的全能，要因着我们的祷告成就在这个人的身上。那我们必须要先跟耶稣基督有美好的亲密的关系，跟神有亲密的关系，你才知道神的心意，你才知道怎么样为别人祝福祷告，怎么样为别人奉耶稣基督的圣名为他们祝福祷告，你才知道怎么应用耶稣的权柄和能力。所以，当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为别人祷告的时候，就是应用耶稣基督的权柄和能力。路加福音10章17节，耶稣差派他的门徒出去，有70个门徒出去，他们欢欢喜喜的回来。他们主啊，因你的名，就是鬼也服了我们。耶稣给他们权柄能力，让他们出去传福音，让他们出去为别人医病赶鬼，然后他们欢欢喜喜的回来，他们很高兴啊！主啊，因为你的名字就是鬼也服的，这什么意思？连鬼都要服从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的祷告的命令，所以我们可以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命令那个恶鬼离开。你有这样的信心吗？所以我们必须认识耶稣基督的名，认识耶稣基督的权柄能力，你才知道怎么样应用耶稣基督的名来为别人祝福祷告。所以，当我们知道奉耶稣基督的圣名，应用耶稣基督的权柄能力，就可以带来医治能力，就可以带来生命的翻转。或许我们想到我们的四肢都很健壮，但我们的灵里可能是瘸腿，我们没有办法行走，我们必须要有人抬，才可以到教会来。我们来到教会，我们可能是渴望人的周济，我们没有办法真的自由释放的来敬拜神。瘸腿的医治是因耶稣的名重新得力，他能够自由的敬拜神，他能够赞美神，因为基督的名可以使人有能力，可以使人自由的敬拜神，因为耶稣基督他赐人生命，使人能够站起来，不再依靠周济，不再等着人来施舍因为耶稣基督的名，因为耶稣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复活的生命在人的里面就可以带来医治，所以让我们能够服侍人，不再受人的服侍不再求人的周济，也不再等着人来帮助，而是能够去
帮助别人，让我们的每一个弟兄姊妹，我们的生命因着耶稣的名带来翻转，因着耶稣的名带来改变。愿神祝福帮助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第三点，我们可以思想，前腿得医治是因着彼得的能力或者虔诚吗？那些人很惊讶，看到这个瘸腿的起来行走，他们很惊讶，他们定睛看着彼得。彼得就说：“你们为什么定睛看着我们呢？你以为我们凭自己的能力和虔诚能够使这个人行走吗？”我想我们弟兄姊妹，我们都渴望吗？我们都渴望我们有这样的能力啊，是不是？你渴望吗？我想我们都渴望有这样的能力，但我们要知道，能力是从神而来，不是彼得有这样的能力，也不是因为彼得的虔诚啊，使他得着这样的能力。听懂我说的吗？不是因为彼得他很虔诚祷告，然后他就有这样的能力。这个能力是从神而来。彼得没有能力使瘸腿的行走，我们也没有能力使人的生命改变，阿们吗？我们没有办法。但是这个人得痊愈，是因着耶稣基督的名，因着耶稣基督的名。使徒行传4章10节那里说，这人得痊愈，是因你们所钉十字架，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是因着耶稣基督的名，使这个人能够起来行走。第二个是因着信，在使徒行传3章16节，我们因信他的名，他的名便叫你们所看见、所认识的这个人健壮。这个人，他们每个进圣殿的人都看到，因为他们天天到圣殿天天被人抬来圣殿，大家都认识他，他是瘸腿的。但是因着信他的名，他的名就叫这个人健壮了，正如神所赐的信心。所以因着他的名，也因着神所赐的信心。信心不是勉强得来的我们也不能够要求说你要有信心啊。常常听到人说你要有信心啊，不是你用喊的就会喊出来的信心是神所赐的，是借着神的话而来的。信心是因着你从神的话语里面带出来的。因为圣经上说，信道是从听道而来的，听道是从基督的话来的。当你能够信神的话，是因为你听见神的话，你听见神的话是从圣经的神的话而来的。所以神的话能够提升我们的信心，能够建造我们的信心。所以当有人在痛苦、在忧伤、在烦闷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用神的话来安慰鼓励他？我相信人生有许多让你灰心、让你失意、让你难过、让你消极、让你沮丧、让你低潮的时候，真的只有神的话能够使人重新燃起那个盼望、信心和盼望。所以我常常苦口婆心的问弟兄姊妹：你有没有读圣经？你有没有祷告？当我听到他说我没有的时候，我就好像换我很沮丧。我真的很盼望，我真的，我好像我讲到每次不断的呼吁，我们要读圣经，我们要单独会主，我们要祷告，真的只有神的话能够带来生命的改变，因为神的话能够给你信心啊！你要有信心，你才知道怎么样向神支起能力啊，你的生命才能够带来改变。因着神的话，让我们能够认识神的爱和他的旨意。那个约翰福音20章31节那里说，但记这些事也记这些事，是要叫你们什么？叫你们信耶稣是基督是神的儿子。所以如果我们没有读圣经，我
我们怎么能够信耶稣呢？我没有读圣经，我们怎么认识耶稣是谁呢？耶稣是基督，是神的儿子，而且并且叫你们信了他，可以因他的名得生命。约翰福音20章31节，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经文哈，是耶稣的门徒约翰写的这个福音书，目的就是要叫你们信了他，可以因他的名得生命。我们需要得着从神而来那复活的生命，我们的这个老我，这个生命才可以改变，旧的生命除去，有新的复活的生命在我们里面，能够带来生命不一样，带来生命的改变。第三个，我们看到《使徒行传》3章7节那里。于是拉着他的右手，扶他起来，他的脚和踝子骨立刻健壮。这个动作很重要啊！当彼得为他祷告以后，吩咐他起来行走，然后他就拉着他的右手，彼得就伸出他的手来，拉着他的手，扶他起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当我们为别人祷告以后，我们要有关怀的动作，拉着他扶他一把。我不知道当你为别人祷告，看到人还是很软弱，看到人的生命还没改变，你是不是会不会觉得说？算了，他可能不会改变，或许就会觉得会说一些负面的话。哎呀，他就是这样子。求神怜悯我们哈，有时候我会这样哈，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但是真的求神让我们不要看到好像不看环境不看人，我们真的要仰望神，相信神爱他，神要救他，神能够使他起来行走。所以我们要有信心，拉着他，扶他起来。这个动作代表你相信神啊，你不能做什么，你的祷告也不算不得什么。但是神爱他，神能够使他起来，神能够使他站起来。所以我们要伸出我们的手，拉着他，扶他起来。这就是我们小组的功能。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加入小组，就是彼此的关怀，彼此的带导，也彼此的扶持，对吗？所以我们很重要，每个弟兄姊妹都能够有小组的生活，因为主日崇拜，可能我们就是唱诗歌敬拜神听不到，但是如果你结束了就回家了，好像没有人知道你的需要，没有人知道你需要扶持和帮助，所以我们透过这样的事情，我们能够彼此的扶持。透过小组了，我们可以彼此扶持，可以分享你的软弱，分享你的需要，让你能够真的是重新得力哈。好，所以瘸腿得医治是因着耶稣的名，也因着信，更是因着爱，因着爱。扶他一把，好让他重新得力。好，第四个我们瘸腿得医治的目的就是要为了荣耀主，为了荣耀耶稣在使徒行传3章13节那里也告诉我们，神已经荣耀了他的仆人耶稣，已经荣耀了耶稣。所以我相信这个瘸腿的医治是为了荣耀耶稣而做的。在约翰福音14章那里也说，当我们奉耶稣的名，无论求什么，就必成就。为了就是要叫父婴儿子的荣耀，为了就是要父婴儿子的荣耀。所以为了荣耀神，神成就这样的事情。第二个，
是让我们看见彼得被圣灵充满，他能够勇敢的为主的复活做见证哦。他指责那些人啊，你们弃绝那公义、那圣洁公义的主，然后还要求一个凶手，在使徒行传3章14节那里，彼得勇敢的指责。他不但为耶稣做见证，为耶稣的复活做见证，他还指责他们：你们弃绝，你们杀了那生命的主神，且叫他从死里复活。这个是在使徒行传哈，如果你有空，就这经文抄下来，你可以回去看。在使徒行传有很多次的出现这样的主题。你们弃绝，你们杀了，你们把他挂在十字架上，但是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了。彼得的讲道，他4次的讲道就是这个主题，就是只有这个主题。你们弃绝，你们杀了，但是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保罗也有一次在13章那里。这是保罗的讲道里面也提到，你们钉十字架的耶稣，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这是整个使徒行传很重要的一个主题哈。所以透过瘸腿得医治，成为彼得讲到的一个引言哈，借着这事引到耶稣移转到耶稣基督的身上。彼得要宣告，耶稣才是生命的主，耶稣是我们的主，是生命的主，因为他是生命的主，所以这个瘸腿可以得医治，是耶稣基督做成的功。他虽然曾经被人弃绝、被人杀害，但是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高举了他的名。盼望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因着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让我们能够活出耶稣所赐给我们复活的生命，让我们能够跳着赞美神，让我们能够见证主复活的大能。这一段神迹的目的，发生的目的是也是要人悔改，不但是使这个瘸腿的得医治，更是要使当在场的每一个以色列百姓都能够悔改归正，使人对神有一个敬畏的心。下一页结论让我们看到《使徒行传》的，我们一起来读《使徒行传》3章19节。那里说什么？所以你们当悔改归正，使你们的罪得以涂抹，这样那安舒的日子必从主面前来到。这边讲了彼得的讲道，借着瘸腿得医治，他讲了这一篇道，他说就是要他们悔改归正，要所有的百姓能够悔改归正，要这些人能够离开罪恶，转向神，过一个敬虔端正的生活。那安舒的日子必从主面前来到。安舒代表你疏解你的压力或者你能够在神面前休息，让你能够重新得力，让你能够恢复精神让我们的灵魂能够苏起，能够复苏起来，我们能够重新得力，能够活出神在我们身上的命定，活出神在我们身上的计划。愿主赐福我们大家都能够成为别人的祝福，因为神迹的发生是要人悔改归正，要人能够活出神在我们身上的计划。神使瘸腿的生命翻转，也要使旁边的人都能够悔改归主。我想这是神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身上的旨意。我们的生命
都要翻转，让我们不再是一个软弱需要别人扶持帮助的人，我们乃是能够宣告耶稣的名，让人能够起来行走，让旁边的人，让我们周遭的人都能够悔改信主。我想这是神借着彼得行这个神迹的目的。我最后讲一个可能在那个有一个刊物有一个刊物里面，他讲到有一个视障就是他眼睛看不是很清楚的。他后来进到教会，跟年轻人一起去社区我们昨天去考了，跟西边考了，他去社区他跟着教会的年轻人去社区，但是他发现大家都走很快，在水里走很快，可是他没有办法，而且他一直踩到那个石头，尖的石头，让他脚抽筋他就很伤心很难过。他问人家为什么你可以走那么快？他说因为我可以看到水里面的石头，我知道哪一个石头是平的，我可以跳过去，我可以踩在它上面，然后跳过去。然后他就想到自己好可怜自己眼睛看不清楚，所以他就躲在厕所里面哭后来有一个姐妹就进去就安慰他，那个姐妹就跟他说，如果你的视障你的残障的这个就是眼睛看不清楚是神送给你的一个礼物，你能接受吗？他说我不要。我想其他弟兄姊妹，我们也不要，对，我们不要，因为他会让我们受苦。我们不要，因为他让我们很不方便。但是后来他接受了这样的事实，他成为特教的老师他就读了特教的工作然后成为特教的老师，他就用他自己的生命经历来陪伴、来安慰跟他同样遭受患难的孩子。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每一个都是神所宝贵、所看重的，神都可以使用我们。我们要成为他贵重的器皿，我们要成为别人的祝福。愿神赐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我们来唱一首诗歌。软弱的我变刚强，软弱的我变刚强。我想神能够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姊妹的身上行神迹，软弱的我可以变为刚强。主
来期待他，我们乃是要相信他，接受他成为我们的救主和生命的主。我们再让耶稣复活的大能，要在我们生命里面彰显。我们真知道，我们不是靠着自己的能力，不是靠自己的虔诚，我们真的是靠着耶稣的名，因着耶稣的名，能够使这个人瘸腿的起来行走，使他的脚重新健壮。我也相信，因着耶稣的名，要使我们软弱变为刚强，要使我们疲乏的重新得力。让我们不看自己的软弱，我们不看我们自己的难处，我们真的要来到神面前，我们要悔改归正，我们要转向神，我们来寻求他，他是我们的力量，他是我们的帮助，他是我们的主，他已经赐给我们那复活的生命。即使你在世界上仍然有一些的软弱，有一些的挫折，有一些的难处，但是你要知道，神爱你，神的恩典够你用，神要扶持帮助，也要透过小组，让我们弟兄姊妹彼此之间的扶持，带给你极大的恩典，带给你祝福，也带给你服侍的力量。让我们每个弟兄姊妹都要能够来服侍神，服侍人，愿神恩待我们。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是这样子的爱我们，谢谢你。谢谢你拣选我们，主啊，你要使我们的生命不再一样，要使我们刚强壮胆。主啊，要使我们一个弟兄姊妹，无论我们肉体有怎么样的软弱，但是我们的心里却因你而刚强。我们要成为能够侍奉别人，能够侍奉你，能够服侍别人的人。也神恩待每一个弟兄姊妹，让我们要来到神面前，依靠你，专心的依靠仰望你。主啊，相信你要让我们超越一切的困境，你要我们靠你刚强得胜。谢谢主，主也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在这里哈，我有个见证，我也想说，跟弟兄姊妹分享的，就是说，本来我昨天哈，因为他们年轻人昨天去台中嘛，那回来，因为陈牧师告诉我说，叫我去关西交流道接他们，那我原来以为是可能会到11、2点他们才回来哈，后来我不知道几点哈，我本来是想说我自己可以去接他们没问题的哈，但是我觉得很感谢神了，神知道我的软弱，因为我真的是到晚上真的已经没力了，然后早上光领来说，牧师你今天精神不错，我说感谢主，谢谢你哈。那其实我早上起来是偏头痛了哈，就是我有这个偏头痛的问题哈，然后就必须要吃一些药物哈。但是我今天要说的是，我有一些软弱，神会借着一些弟兄姊妹，可能我有时候比较不好意思请别人来做这个来做教会的一些服事，我想这是我的弱点也希望你们能够补足我，希望你们能够主动的告诉我说你能够为我做什么，不是为我啦，你能够做什么，能够为教会能够服侍弟兄姊妹，我就感谢主其实昨天我也没有很刻意的我只是因为秀妹要走了，开车走，我就跟他说，今天他们年轻人从台中回来我要去接他们，然后自己想
你要去接哦，哎，我帮你去接。哦，我真的很感谢志强他今天他昨天我不知道他几点去接年轻人了回来，然后早上要去接一些妈妈，下午又要载年轻人去接。他说要带他们去机场，我本来想说带到台联车站就好了，所以不知道等一下他们会讨论。那我的意思是说，弟兄姊妹，你们有很多的才干能力，你们可以服侍上帝的那我希望说，可能有时候我没有发现我没有发现你可以做，那我希望你可以主动的告诉我，你能够做这个做那个我想，那我们真的是教会，全教会就要动起来，我们要一起来服侍神一起让这个教会成长茁壮让这个教会能够真的是彰显神的耶稣基督的荣美那愿神祝福大家，谢谢。我们把时间交给神。